喂，啊，你好，你好，看来关系不太亲密啊。你好，我特别喜欢你。我想对你说一句话。半夜深夜男人的表白。我觉得你在我心里就是草莓牛奶棉花糖。草莓牛奶棉花糖。我女儿特别喜欢你，我叫我女儿过来。女儿？什么？你结实。这一听就是变声的呀，变声器。你好。你好。我起了一个名字。什么名字？许牙玉珠。许牙玉珠。年纪小小就会骂人。我妈妈来。洋洋。好吗？好恐怖！好恐怖！你有一首歌。只是一个个谜，一座座城堡，夜夜你来，一起闪闪发。许佳琪，是许佳琪吗？许佳琪，你这个本来我还不认得你是谁，你这个一到歌艺环节，我听出来了。真的吗？许佳琪。你快点出现吧，我不想给你打电话。他已经 A 了。小姐问徐佳琪那是 A。 你暴露了你自己，小笨蛋。那你完了，我找我爸爸了。那好了，许先生挂了，拜拜。拜拜。你为什么会就是那么快认出来是徐佳琪？徐佳琪老在宿舍唱歌，他最努力就是唱主题曲了，以至于评级考核的时候嗓子都哑了，是唱不上去了，是不是？太努力了，然后第一句就"这是一个秘密"，这样子出场。